给飞机加入满满的一杯油，增加一下它的一个稳定悬停性。大家好，我们正在飞行的这一款是大疆的迷你3 Pro， 能飞500米高，能飞12000米远。前方的摄像头还支持上下调节的镜头，带有竖屏拍摄、横屏拍摄。我们话不多说，给飞机旋转一圈，给它飞高飞远啊，飞到空中感受一下空中的一个视角，航拍实时图传的一个画面。这一款啊，我们给它变焦看一下，它支持4倍的变焦功能，3轴机械的防抖云台啊。看前面这一群犀牛在这里啊吃草。来，回到我们的1倍变焦，我们做一个测试。高空中，如果我们把这个遥控器给它关闭了，看一下飞机还能不能自己找回来。给遥控器放在地上，不去管它。这一款呢，它是带有一键返航、低电量返航，还带有失去信号自动返航，有3种返航功能，带有大师镜头、一键短片、延时摄影和夜景拍摄的功能。新手上手也能一键出大片，同时支持跟随、缓绕、一飞冲天、见飞见远，还能拍球形、广角全景。轨迹飞行、航线飞行、定点飞行，249克的重量，47分钟的1块电池的续航时间。别看个头小，功能小不小，哪里起飞哪里降落，并且是在我们全程没有操作的情况下，用手接住它，